这个码头这边啊，这个只要涨潮的话，那风好大呀，特别凉快呀。整个这个空地就剩我们一辆车，基本上就没人来，偶尔会有人来赶海的，就是过来这边赶海。晚上的话，这边退潮了，就会有人来赶海。今天晚上我们也去赶个海，去捡捡东西。昨天晚上我看的水都是满满的，然后它到了半夜它会退掉，退掉就可以赶海了。啊，这里终于可以好好的休息两天了，这样子的话也比较放松一下。我们又该做午饭了，咱们家琪琪又开始做午饭喽。先把刀抹一下。Q 宝睡觉了啊，看一下 Q 吧。在睡一下，睡香香的。嗯，这里还是凉快啊，终于不热了。嗯，你看我们的窗户开了之后，这个风吹的呼呼的，这样做饭也不热了。嗯，今天中午要做什么好吃的？鸡腿啊，还有什么？嗯，就说个青菜白菜呗，就是白菜豆腐汤是吧？嗯，一个肉一个白菜豆腐汤也可以当青菜吃啊，够了。嗯，大鸡腿。我把它剁骨，然后把它炒了。嗯。我发现我这个剁骨的功夫还是挺好的，我已经。搓了两次，是吧？你慢点，悠着点啊。这个刀快呀，磨了之后。你上次拖完之后，那个骨头呢？啊？骨头呢？骨头。嗯。不是给它吃了吗？吃了吗？啊。嗯。然后这次等一下把那个骨头煮一下给它吃。对呀、啊，煮一下给它吃，给它啃，让它磨牙。嗯，对呀、啊。干净吗？可以。还是脸皮。啊，给它磨磨牙。嗯。脸是挺大的哦。等一下，先把那个炒个那个辣椒炒鸡丁吧，先炒个辣子鸡丁。可以啊。啊。嗯。这是炒个那种原本一点的，煎一下之后，炸一下之后再炒吧。炸了之后我就少吃一点。你看一下宝宝那个睡姿啊，都快掉下来了。搭下来了。对呀、啊，你看。你给它弄上去点吧。你挡着我看一下。你挡着我。啊？你过来一点。给它扶一下吧，你看。嗯。它一只脚都趴下来了。给它扶一下，小心别弄醒了。没醒吧？看一下，睡着了。我看他中午，我们吃完饭他应该没醒。啊？对呀、啊，这个时候不要醒，要不然捣乱。那先把饭菜做好了，一会儿我们吃完了他再醒，再给他吃就好了，对吧？已经做好一个菜了，这个就是青菜又是汤啊，两用。然后现在。在做这个鸡腿，我们今天要做辣鸡丁啊，先炸一下。炸一下，再炒。最近电不是很够用，我们还是用煤气，用煤气。看我们的排气扇的声音有点大，但是排风扇往外排啊，把烟可以排出去。我们都是做的室内厨房，看到没有？室内厨房。啊，这是桌子，然后这个厨房，所以我们不用摆摊在外面啊。我们不用摆摊在外面，这样子比较方便啊，也不影响别人啊，也方便自己。所以大家喜欢这个房车里面装室内厨房吗？我觉得装室内厨房要方便很多啊。好多房车都是在外面做饭，每天要搬东西啊，锅碗瓢盆啥的都要搬出去，挺麻烦的，而且有些地方也比较反感。所以我们当初选择五菱房车的话，就是看中这个厨房大。咱们的午餐做好了，看看我家琪琪做的菜，
是不是特别好吃？看着就香吧，看着就想吃吧。那当然，必须的啊。嗯，大家宝宝还在睡呢，真好。就是做饭跟吃饭时间他睡觉的话，那我们就轻松了。等我们吃完了，收拾完了再好好给他吃，对吧？对啊。这个要不要给你沾酱料？蘸点酱料吗？嗯。无所谓，不用也可以，吃点清汤也挺好的。行。我们要开吃了，吃完饭下午喝个茶吧，我感觉。嗯。喝茶吗？嗯。你要去游泳吗？哦，游泳啊，等我来说吧。先吃饭，先吃饭，流口水啊。宝宝醒了。来，躲开，小宝，起床了，起床吃饭了，小宝，啊，要不要起床？你躺一下，妈妈收拾完去。妈妈收拾完就喂你吃饭啊，喝奶啊。宝宝蒙叉叉的，都在翻来翻去的，看。醒了，给啊，给谁啊？你放那里啊？你不穿裤子啊？来吧，宝宝抱过来吃饭。宝宝醒了也饿了。咦，头发乱的。你睡醒就跟个鸡窝似的。头发太软的人睡醒的跟鸡窝似的。坐上去。你穿上兜兜，穿上兜兜再吃饭啊！哦，哇，吃饭吧！哦，你看你买那个衣服兜兜好像没有这个用的效果好，是吧？没有，它有点不爱穿。对呀、啊，多麻烦的玩意儿。妈妈洗，过去。嗯，这腿这个风吹的啊，头发都飘起来了。小杜，你要叫小杜是吧？哎，小杜，高雄吧。哥。对，小杜。小杜，在呀。高雄吧。小杜为你找到有熊爸的视频。对，小杜在放是吧？小杜在说话是吧？啊，你要喊他，你说小杜。来喽。啊。刚睡醒的时候最可爱了。刚才没听清。啊，朦胧。对，每个60年宝宝现在习惯了边看电影边吃饭了。中路才不是你的呢。他看了电影吃饭就可以比较乖一点啊，要是不看电影吃饭，他可以把那个菜呀、扔个到处都是。这个吃饭的姿势啊，要大哥大似的。是吧？我们都吃完了，现在也该轮到我们的雍绰吃饭了，是吧？加了鸡胸肉，是不是吃起来香一点？嗯。